这翻来覆去的，全家都不消停。小孩第一次感冒怎么得？不用慌，家里的生姜切成片，往锅里一扔一煮，睡前给孩子泡泡脚，孩子就能睡个整觉。剩下的姜再切成末，放到锅里干炒，用棉柔巾包起来，敷在孩子的涌泉穴上，穿上袜子睡一宿，小打小闹的感冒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再找个拉拉裤，倒点温水，反着戴在孩子头上也是有奇效。要是孩子整个大鼻涕狼藉了，就垫块毛巾，用吹风机小暖风直吹后脑勺，这个也是屡试不爽。晚上要是鼻塞不通气，就拿2张棉柔巾放在奶瓶里，倒上温开水，孩子睡着了之后就放在他面前2厘米的地方，等着吧，是肉眼可见的通畅。